现在我要拍摄一个很奇特的一个缘分，人与鸟。这个鸟是野生的，飞来我们家。我现在要摸摸它，它也让我摸。你看，很可爱。它相信我，不会伤害它。这是可以说是人与动物之间的一种信任。通常鸟看到人都会飞，可是它都不会。跟我们这个家有一个很奇特的一个，可以说是缘分吧。可是我不想把它关在笼子里面。鸟本来就应该自由的飞。哦，它飞走了。它不知道还相不相信我。刚提到笼子，可能被它听到。很奇特，那么近的拍它，它也 OK。喂它吃1粒米。哦，它飞了，它飞走了，它终于可以飞了。哦，自由的飞吧。它应该还会记得我们。